年夏天，詹姆斯终于如愿以偿，四年 1.53 亿加盟湖人。众所周知，詹姆斯儿时的偶像就是魔术师，他喜欢魔术师的 Showtime， 他喜欢这支非常具有文化底蕴的球队。巧的是，魔术师也很欣赏詹姆斯，对其大加赞赏。这不，就在刚刚，魔术师又透露一则关于詹姆斯的消息。根据美媒报道，在詹姆斯和魔术师的交流过程中，詹姆斯曾告诉魔术师，这个赛季他愿意经常去打中锋，让湖人的首发阵容有五个人能够控球，他愿意扮演德雷蒙德格林在勇士类似的角色。这样一来，湖人就是一个极小阵容了，可以说是翻版勇士。话虽如此，但是此消息一出，立即引起球迷热议调侃，网友们个个都是人才，表示这下隆多的首发中锋位置难保了，说好的位置说变就变。还有球迷调侃麦基，中锋都抢了，那就让我打控卫吧，扮演库里在勇士的角色，诸如此类的评论还有许多。言归正传，倘若下赛季詹姆斯真的愿意尝试中锋，这样的詹姆斯你们期不期待？此外，魔术师还透露，我们将会看到最好的詹姆斯。上赛季詹姆斯打满82场，场均砍下 27.5 分 8.6 篮板 9.1 助攻，这样的数据还没发挥出最好的自己，还让不让别人玩了。目前詹姆斯正在忙于捐助学校知识，无暇顾及球场，让我们耐心一些，静候佳音。下赛季是个全新的开始，我们期待湖人给詹蜜们带来不一样的惊喜。